它是全网最喜欢躺平的小猫，不管在家里还是跟随主人外出，它总是摆出一副视死如归的睡姿。尽管主人多次矫正它，可它依然还是改不掉喜欢躺平的习惯。它叫七仔，是一只矮脚紫金猫。从一出生开始，七仔就好像爱上了这个睡姿。一开始主人以为七仔患有先天性疾病，可是随着它一天天长大，主人也终于明白，七仔这个睡姿是从娘胎里带出来的，天生就是这样，根本不是什么毛病。别看七仔睡觉的时候一副死死的样子，但在它清醒的时候可是十分精神，瞪着一双圆圆的大眼睛，丝毫看不出它是一只喜欢贪睡躺平的小猫咪。可当它困境一上来，那就不管三七二十一，无论在家里还是跟主人在外面，分分钟就会进入甜蜜的梦乡，任凭你怎么叫也叫不醒的那种。有网友留言，七仔的睡姿估计是所有养猫人都抗拒不了的，简直是太呆萌了。还有的网友说，如果让我拥有这只猫，我宁愿拿我身边睡觉跟猪一样的男友交换。不得不说，对于这样一只既可爱又喜欢躺板板的小猫咪，谁又能抗拒得了呢？